我要我的牙齿。小公主有一口非常棒的牙齿。每天早上，小公主都要好好刷一刷，然后仔细数一遍。刷完牙，她还要再数一遍：一。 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，嗯，十一十二十三十四十五十六十七，嗯，十八十九，哎，二十，哈哈，一共。 十颗牙齿，小公主有些朋友的牙齿已经不够二十颗了，小公主的弟弟却一颗牙齿也没有。小公主遇到了将军和海军上将，问：“我的牙齿是不是很棒啊？”将军说。 像士兵一样排得整整齐齐。海军上将说：“像军舰一样规规矩矩。”小公主问国王：“我的牙齿是不是很棒啊？”国王说：“嗯，是皇家的牙齿。”每天晚上。 小公主都会再刷一遍她的皇家牙齿。厨师说：“你的牙齿这么棒，都是因为你没有吃不该吃的食物。”小公主问：“你想数数我的牙齿吗？”一、二、三、四。嘿，有一颗牙齿在晃了。 小公主吓得大叫起,叫起来：“天哪，天哪，有一颗牙齿在晃了！”女仆尖叫起来：“天呐天呐，有一颗牙齿在晃了！”那颗晃动的牙齿一天比一天晃得厉害，不过晃动的牙齿一点儿也不痛。 没过多久，小公主就喜欢上去晃动那颗牙齿啦。她左摇摇，右晃晃，不停地摇晃那颗牙齿，直到有一天，一件可怕的事情发生了：那颗牙齿居然不见了！小公主大叫道：“我要我的牙齿！” 牙医说：“我的牙齿借给你，等你的新牙长出来再还给我。”小公主说：“我现在就要我的牙齿。”整个城堡里的每个人都在找小公主那颗不见了的牙齿，可是哪儿都找不着。小公主大叫。 我要我的牙齿！女仆大叫道：“她有她的牙齿。”小公主说：“没事啦，我找到我的牙齿啦，在她那里。”咦，坐在小马桶上的小王子的嘴里有一颗牙齿。